盟主，华雄因铁骑下关，用长杆挑着孙太守斥责，在战前大骂挑战。快叫潘将军出战！末将遵命。起兵起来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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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鲍盟主，潘凤又被华雄斩首。可惜我的上将颜良文丑未到。若有一人在此，何惧他华雄？小将愿斩华雄之首，献于帐下。你是何人？说出5名，吓入一跳。如若不胜，请斩我头。壮哉！拿酒来，有且放下，我去便来。此酒尚温，请。3碗不过冈。快拿酒来！再给我切2斤牛肉来，今天要喝个痛快。客官，我们这店里的酒啊，虽然是村酒，却胜过老酒。一般在我们店中吃上3碗的人就倒了，过不了前面的景阳冈啊。去。这个酒不能再筛了，这酒啊后劲儿大。你不光有打虎的本事，还是一位义士嘞！留在我阳谷县做一个步兵的都。